想知道推特上的 KOL 们在聊什么吗？有哪些币种项目正在频繁的被讨论？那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推荐一款免费的在线工具，让大家轻松的掌握市场的热点，追踪24小时7天的热门话题，帮助你们第一时间的捕捉阿尔法的机会。大家好，我是小范同学，欢迎来到有范 Web3 频道。在这里呢，我将给大家分享最新的 Web3 热点信息，欢迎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引领 JK 计算的未来 ，Saisk 为您加速。本节目由 Saisk 冠名播出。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网站哈，我会放在视频下方。然后呢，它是一个收集 KOL，包括目前的一些代币的搜索引擎，包括代币的表现，然后跟 KOL 讨论的一些话题做了一些结合，还有一些交易的一些工具在上面。目前呢，这个是一个免费的一个网站哈，大家可以去使用一下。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就是这个网站它的一些具体哪些好用和实用的一些功能。大家跟着小范同学的一个视角，然后我们来去看一下。那首先打开这个网站以后呢，点左边的这个推文的话呢，你可以发现这边有一个1天和7天的这样的一些热点的信息。那比如说这个是今天是北京时间的3月26号下午3点啊。然后这边的话呢，就是最热的一条推文，它的这个浏览率在这个地方，你看。SEC 同意无条件撤回上诉瑞波也放弃那个交叉上诉SEC 保留了5000万美金的一个罚款。那这是一条推文。那你想去具体去看的话呢，你可以点一下它，它就会跳到这个推特的这条推文上面去那具体是不是这么回事呢？你看到没有？272.8万的查看。270，那它可能有点延时，对不对？好，然后我们可以继续往下搜。所以呢，你可以去看，就是因为在推特上面呢有很多五花八门的一些内容，其实你要去做一些筛选。小范同学的话呢，以前有跟大家说过用这个列表，你可以把这里面你认为 OK 的一些这种人，就是你关注的 KOL， 你是可以把它放到这里面去的。那放到这里面去的时候呢，那你实际上搜这里，比如说宏观数据，那我这边是放了吴说跟倪大，那我就直接点这里，我就可以看到他们的内容，我就会屏蔽其他的一些推特上一些五花八门乱七八糟的一些信息，让你最 focus， 就是最集中精力的去关注他们的推文上面去。那当然呢，你也不知道哪些是比较热门的，对吧？那所以呢，我们就用这个网站，我们可以看最新的一些情况。那这是最热的，然后这个是7天内最热的，而且它是中文给你显示的，看到没有？非常有意思哈。然后呢，这边有 KOL 关注的一些推文在这个地方，然后呢有中文的一些推文你看这个比特币冲额的话呢，最近也是挺有意思的就是和比特币的那个持有者共度良宵大家应该都知道它但是有人说是。就是可能是仙人跳或者怎么样，我不清楚我只是在微信上看到有人在传这些段子，我就没认真去看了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一些内容，你看这个加密货币损失40万，就是说的是这个比特币冲额的这个骗局。当然这些呢是一些五花八门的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就是大家去看一下，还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像这边有一些比较不错的一些信息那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来去看。然后呢，这边有一个项目，那项目的话呢，这边是要收费的。那大家如果想花钱也是可以的但是我觉得具体去看那个热点项目的话呢，我们可以去那个 raw data 上面去看就是排名量搜索往前的，我觉得是不错。那这边是要花钱的，那大家就自己看自己的钱包够不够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些热门的一些项目然后新的一些项目也在这个地方，看到没有好，那接下来的话呢，就是在这边的话呢有关键词。你看这边有些关键词，就是目前24小时之内，然后大家在 Web3 里面、币圈里面大家的一些标签和一些关键词是什么？那比如说像投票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这些内容这边的话呢，就是一些那个代币的那个标签，看到没有？那最近的话，像那个 Party 这个代币还是还有对处罚的做13木的这个做13，你看到没有还有一些其他的然后它有一些这个变化在这个地方那接下来的话呢，就是专题。那这个专题的话呢是什么意思我们看一下，没有跳过来。好，专题的话呢，就是目前一些项目他们的一些内容那这边其实也是罗列了一些项目方他们的一些推算里面的一些内容也是挺多的。那个 AI16J 好像它推被盗了吧，还有一些其他的也是非常不错。然后这边有些明细比如说这是在质押赛道的，然后这个是 Tom 生态的，这个是 GameFi 生态的，这比特币的，还有水的，是吧？还有一些这个推文的一些总结，看到没有？水的一些总结包括 GameFi 这一部分的，都是中文非常好用。然后热门生态这边的话呢，就看一下目前的一些生态，比如说 Merlin 这个项目的这个影响力TVL 是多少然后目前你也可以通过这个去看一下它的这个持续往上涨但是这个创建的这边的这个融资情况我就不是太清楚是不是准确了然后有英文的一些影响力然后推特的一些关注，那这边的一些关注的一些情况大概是怎么样子然后在这里看到没这边
的一些关注的一些情况，然后有 KOL 投资人，对吧？然后 AI 的一些搜索，你可以在这里去提问一些问题，比如说，它这里比较热门的，比如说这个开头的这个作用，其实开头也是一个就是跟推特相关的一些搜索，就是社区里面用的这个也是比较多哈，之前还拿到了一些空投，然后它也是有些问题，还有一些这种回复的一些内容啊，在这里，这是中英文都会去搜哈啊。你只要打到这个标签，但是有些是时间会比较长的，然后这边大概写了一下，那这个是用这个大语言模型去做的哈。那如果是 AI 这部分，大家可以去用一下那个必然自带的那个功能，包括 ChatGPT 和 DeepSeek 哈，多用一下。然后这边有个咪咪搜索的话呢，就比较有意思了，就是这边有一些咪咪的一些趋势在这个地方，看到没有？然后呢，这边有一些趋势的咪咪，我们可以去看一下，比如说我们点一下这个。好，点进来以后呢，你可以看这边有多少人，全球 QL 有多少人关注，中文有多少人关注，对吧？然后推特上有人在讨论和提及，然后都在这个地方会显示出来。当然有一些功能的话呢，是需要订阅它，然后才去使用的，你可能要去订阅，但是这个订阅的费用有点高啊，坦白来讲。而且这个网站还是有点慢的。对啊，你看它此功能已经那个锁定了，那你要获得这个积分，你可能需要一个邀请码哈。那这个邀请码的话，我看一下小凡同学能不能去联系一下他们的人，然后去要一下这个邀请码。好，那我们紧接着往下看，那这边呢有一个 QL 代币的一个表现，就是说 KOL 它会根据你自己在推特上面发的一些标签，比如说代币的一些标签，然后呢你发出来以后，它会根据这7天之内的一些内容，然后去衡量说你的这个持有的这个代币或者当时的时间，现在的表现情况大概是怎么样子。那比如说它现在列举出来，上面有这些热门的，看到没有啊？这边有热门的，然后都是大家是不是熟悉的一些 KOL 啊？对，然后7天内表现啊最优的 KOL，比如说像 GG 啦，然后 GG，然后潜水员啦，然后那个土澳大师兄小情绪练成求生啊，山姆呀，福利哥呀，无言啊，对吧？你看他们说的这几个代币的这个7天内的最高收益率是在这地方有个排行哈。然后你觉得其他人说的就是可能大哥的那种的话，你也可以去搜一下，我看有没有小范同学啊？现在小范同学是不是大哥？小范同学其实非常少去推荐那个币哈，还没有我的数据，他没有收集哈，没有收集。其实小范同学最近其实关注的是那个S 生态会比较多啊，S 生态比较多。好，那我们紧接着往下看，这是刚刚这个 QL 的这个代币表现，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些这个代币的观察，在这个地方啊。哎，这个网站不知道是我梯子的问题呢，还是网站的问题，就是点了以后没有反应啊。好，出来了。好，这边的一些内容的话呢，就是呃，跟那个 CoinMarketCap 上面的一些热门和推特的一些热门，你可以在这边去点一下这个推特热门就出来。那目前大家是什么样子？那这个它是根据那个 AI 去搜索的。那这边有一些这边有一些这种设置，你们可以去根据你们的喜好去做一下。然后呢，你觉得 OK，你就点一下这里记得在右上角去添加你的钱包哈，你点一下它就到收藏列表了然后这个是咪咪。这边是咪咪，就是一些比较大的一些市值去排下来的一些咪咪哈，在这边啊。然后最后的话呢，就是一些工具了。那这边的一些工具的话呢，它是有些机器人 bot 呀，还有那个铭文的一些铭刻呀，包括多钱包的一些管理调度或者是怎么之类的。那这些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因为小潘同学也没有去真实去操作过哈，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个工具有没有后门，或者是有没有私钥保存的情况，所以我也没有用过。不过大家也自己去看一看吧。那今天我们其实主要还是想去通过推文的一些内容、一些热点的一些搜索的一些情况，然后呢每个 KOL 他自己推过什么样的一些币，然后去根据他的一些推文，然后去看这个代币的一些涨幅，然后也是有个记录，然后包括目前最火的一些话题和一些项目是什么都在这上面还是比较有意思。然后通过这样的推文的一些搜索的话呢，也可以屏蔽到大家的一些推文中，就是看推特的一些这种繁杂的一些声音吧，也帮助你们更好的去找一些早期的一些项目好了，那今天的视频的话呢，就主要是介绍这样的一个工具，然后也希望大家给小范同学点点赞哈，点点赞，然后给我们加个关注，然后呢也给大鱼的推特去点点关注哈。然后如果没有在小范同学的这个 Web3的群的话呢，可以通过这个 link
可去这个地方可以进入我们或者视频里面，视频下方也有我们的这个进群的这样的一个 TG 的链接啊。如果还没有其他的一些交易所的这个注册的话呢，也可以通过咱们的这个注册链接啊进行注册哈，有这个手续费的一些打折。最后的话呢，也希望大家给小安同学咱们的这个有饭的这个频道点点关注因为只有点上关注，打开小铃铛，才可以错过咱们的财富密码。那我们在油管里面呢，也介绍了非常多的一些工具热点信息然后还有一些名词解释还有一些暴富的一些机会然后希望大家还有一些空投的教程，然后希望大家给我们点点订阅打开小铃铛。好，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 ，Fight to Web3，咱们山顶见，拜拜。